当司机05年到现在17、18年吧，然后16年开始正式在动车上就是开始工作了，在印尼驾驶上中国给建造的这个建设的雅安高铁，就是心里有那种说不出的兴奋啊，然后也是特别自豪，咱为咱的中国这个雅安高铁走出世界了感到骄傲，就想在这个雅安高铁工作的期间呢多付出点。后期我们会采取师带徒的方式，1对1吧，然后对印尼这个高铁司机进行培训。